那个大 S 跟小 S 的事情，他们是你签约的艺人吗？是你发现的吗？最早不是我发现，但是别人发现，但是后来整个是交给你，也不是就是有缘分，后来在就是他们整个很顺利啊，等等过程是在我们这边这样做起来的。对，但是你为什么一刚开始看？因为我蛮记得他们刚出道的样子。对，他们刚出道的时候做一个两个姐妹一起做节目，大 S 小 S， 他们在节目上太特别了。他们在节目上的表现很像现在王伟忠的女儿。他们就是在一个台子，我讲女儿就开始笑啊。他就在一个台子上头，然后呢，我们通常做节目，我总要这样正经摆坐的，对不对哈？但是他们两个出头的理由是什么？他觉得怎么有这种主持人？他们就说：“哎呀，我好想睡觉。”另外就说：“我肯定要去上厕所。”就胡言乱语这样。然后大家就觉得你们怎么可以这样？然后就他讲完说我想睡觉，就直接趴在桌子上，就是小 S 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给别人看每一个女孩子的爱美。那时候小 S 在矫正牙齿啊，给你们看我的牙套，然后嘴巴就打开，很可怕的样子。他也照常给摄影机拍着，调皮。他那个时候说小 S 那时候矫正牙齿，他说不要，他不要主持了。嗯，我说继续主持还有什么关系？啊，我正常啊，为什么一定要？就正常吗？我觉得这跟我的出身有关系，因为我是个以现在话来讲，我是个屌丝出身嘛，我是个南部小孩到台北打天下，所以我当初一做电视做的比较熟悉的时候，我自己 handle 一个节目的时候，我做了一个单元叫打开中国电视史。嗯，现在在网络上大家可以看到打开中国电视史，跟现在什么万想不到差不多，那个东西就是因为你想打击权威，你想我那时候讲电视的怪现象，讲一堆，做了100多集，说大耳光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子了？干嘛？我做了100多集，你现在网络上还可以找得到，都30多年前作品，屌丝精神。我基本上是一个比较另类的，我基本上比较 underground， 玩音乐的话就比较 underground， 就这样子。所以我对权威正统的东西是挑战的，而且自己没受过这个训，你没受过这个训，没有这种正统的东西，你可能就是要想方法，对不对？穷则变，变则通。创意是这样子，创意就是逼到死角，你要想出方法来过日子。想方法，就这样子，然后就跟然后我看到他们的表现，那个时候大 S 小 S， 对，那个时候流行，那时候小虎队差不多那个时期嘛，那时候的偶像团体都是漂漂亮亮的吧，女的就戴个帽子啊，就是仿日风啊或怎么样，就然后一套衣服，打歌就穿一个月都是那个打歌服，然后每个都是这样子。我表演的不好了，就是很少女嘛。那这两个就很特别，这两个就跟那就精神病一样在那边。但是你可以看出他们的一些不惧不怕，人一少了勇气，你就没有了灵气。他敢这么这样子毫无忌惮这样子玩耍，必有他的道理。你不管他真勇气还是他想作怪，他至少不一样。如果别人都在做主流，花很多成本在做主流，要培养一个少女明星，衣服要到要到外面去买呀、然后要交流。这两个天生好彩，就天生奇怪，你稍微调拨一下，他有可能就变成另外一流一派。创造是没有老师的嘛，创作是没有目的的。你如果创作任何东西，一定要想着赚钱，你创作不出来的东西，创作不出来。创作就是好玩有意思，你想说我做了再说，那可能会开花结果。这是应该这样讲，所以我就看了他们两个，然后我就去找他们。刚那个时候也碰到经纪人要变换，我就找他们做节目这样子。然后就做我猜啊，然后就一路就是娱乐百分百啊，这样一路就下来这样子。然后到后来变成康熙来了，那名字是你取的吗？蔡康永。本来这个节目叫做不一样的10点钟，康熙来了，就咱们两个尊两个字。一个礼拜之后收视起来了，就觉得太多了，我就跟詹仁雄讲，跟小詹我说我们不要这个奇怪10点钟，我们把10点钟要做一些，也是做个另类，就是艺人平常看不到的世界，就艺人比较看不到他的另外一面，任何人不一样的一面在这个奇怪的10点钟里面可以展现出来，这样做。那后来就那个副标题叫康熙来了，后面就直接叫康熙来了，就这样子。康熙来了，你们找来宾的品味是什么？那个时候也是找不太上电视的人，或来上电视，来上电视表现的比较不太一样的人。我们试图去找一些怪人，或者是我觉得那是找马英九啊，找什么人呐、人连战、等来啊，就是不太上综艺节目的。但可能你要说服他，那个时候我们也在
也在演艺圈很久了，这多少有点信任度，嗯，这样子，所以就说服他说，哎，你要给你看看另外一面。我记得好像小 S 叫连战拿他的游泳裤出来，对不对？那个是蛮久吧，好像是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好像是，我有点忘了，反正就是，他就拥抱连战了，有这样子了，反正有很多种的过程，就是那小 S 敢吗？他很敢吗？就这样子，那因为他是有线电视，有线电视尺度比较大，这样子。美中哥还是蛮会看人的，尤其在这个圈子里面挑人，其实人才很多，想上这个舞台的人很多。您一般看中哪几点？能不能跟大家也交流一下？就是您觉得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我觉得，我说了，我说因为我早进这圈子，所以我拥有一些制作的能力。嗯，我可以，我说句话来讲，我有捧人的权利。那我捧人呢，你不管你看以前胡瓜也好啊，宗宪也好，捧恰恰许孝顺啊，这一堆我都不是长得漂亮的，甚至安心雅，这些都是安心雅很漂亮，但是都是默默无名这样出来的。你把吴宗宪跟捧恰恰放一起哈，哎，也各有特色。我知道，我没有反对。我的意思是说因为我后来在这个行业做的有点心得，所以外表不重要，电视台也比较相信我，所以我就培养了一些这样的人，大小 S 一样，都不是俊男美女型，都不太是俊男。那俊男美女有个问题，俊男美女哦，会太注意自己的那个长相。我记得以前我在电视台打工的时候，我很记得清楚，那时候电视台有 camera one two three 嘛，我那时候台湾有个非常会唱歌的，叫做刘文正。第一个偶像，他现在已经不出来了。他因为我们做助理，我很清楚，他只有左脸很漂亮。你起来学，所以他唱歌就是做的就行了。他唱歌就是、啊哈哈哈，看这个 camera one， 然后他很清楚跳 two， 啪，也就做也是做，然后 three， 居然永远照他左脸。俊男美女的问题是穿着铁鞋在跳舞。嗯，他太知道自己优点的人是麻烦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是麻烦。你只会一种兵器。真的上了战场，钢盔、鞋子、石头、咬牙都要打的。俊男美女有这个问题。所以你们现场，只要长得不好看的人都有机会了，就对了，是吧？没有人不好看。我觉得没有人不好看，这句话太好了。没有一个人长得不，每个人都长得不，你要找到你自己的优点嘛。没有人不好看，你会不打扮，你有没有自己的范儿，这个是很重要。有没有自己的范儿？你的范儿是什么？就这德行，可以敲两顿洗澡笑话的德行。其实某个程度来说，人活到老学到老，接着就是到老的时候，你现在很多人还要跟年轻人学，但是你还是觉得很多事情最终还是有某些人情世故的东西。对啊，这个是年轻买不到的了，就是你对一件事情的辩证，对一件事情的透达，晶莹剔透，就是人还是很多过，我们太多的，我们有太多太多失败的过程嘛。我举个例子来，比如说像《康熙来了》这样一个很成功的节目，你觉得他现在需要你是什么？除了他义气还在你旗下，他需要你什么？需要你得罪人说需要你来瞧之外，我被你瞧过一次嘛？他还是要，他一定会有周期的。再好的电视节目，《康熙》已经很难得了。十几年已经很难得了，它一定有周期的。这是台湾电视现在碰到一些状况，就是一定要有新的东西，市场再大一点，有点竞争力再做的变化，对，等等等等，势必是有周期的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情，已经很难得了。这样，所以你就觉得它到一个阶段，它如果没有办法突破，所有的东西都会创意就会往下。你可以换制作人等等等等，但这个节目说实在，康永跟小 S 是非常重要的，他们把这痛调抓到了，可是自然它会产生一些其他类型的节目出来，或其他，康永现在做奇葩说什么也是一样啊，他就会还会变化出别的东西来。小 S 有一天也会有他的变化，他也可以做一个节目叫超级辣妈，也有可能啊。因为21世纪的妈妈不一样，职业妇女是非常辛苦的，我真的觉得职业妇女是一个非常非常辛苦的工作。但很少问职业妇女去骂人的，职业妇女来骂人我觉得很精彩，就是观察社会嘛。我觉得还会有变化，但至少这个节目这十年来创造了一些不同的一些风格嘛，最起码。对。所以比如说假设人们会觉得说，哎，你们现在的形式已经有一点限制。对。你就是要参与它里头的创意吗？
我其实现在这像类似这样的节目，我通常都给年轻人做，因为我已经不太会做了。你觉得他们才做得动，会有新的创意？因为我算资深制作人，因为跟社会的脉动、流行脉动、流行的东西，年轻人他一个人就几样东西嘛，你的能力、你的体力、你的耐力，耐力跟体力有关系。你看那个导演啊，我们北方话叫较真儿嘛。这个镜头就少一秒钟、半秒钟，他都不行，就较真，这跟体力有关系啊。这跟体力有关系，你说话也是一样，你形容事情讲究画面，啊，你是不是要你里里外外、上上下下、左左右右，要形容到这么贴切，你体力要够啊，对不对？你说话的魄力各方面，跟你讲镜头是一样啊，跟你分那是要体力啊，能力、体力、耐力、财力、社会力，就武力少一个不行啊，是这样子啊。所以我觉得到了一个年纪的时候，我就讲说资深制作人是很重要，资深的人呢 senior producer 看事情方法不一样，看嘛，你像这个景，找这个景啊干嘛，就说今天中午跟制作单位还不在聊吗，我说论坛性节目在户外很难呢，对，就是因为大部分论坛性节目大家要仔细听我说话，我要说话给大家听，镜头大部分都大特写吧，对不对？大部分都是大特写，完吐要大特写，那你说需要这么漂亮景吗？我认为不需要，可是又不一定，人家就会想一些特别东西来。只有年轻人有这个魄力啊，会把这么多灯告诉今天晚上开出来。你叫我们老头，我们才不愿意嘞，对不对？就没有这个体力，没有这个耐力，很多东西就是傻干。你真的傻傻的去干，这很重要。所以你现在做的最重要的一个角色，不是你去自己亲力亲为，而是你去挑一个对的年轻的人，把他放到那个里头，让他可以产生化学变化。对，我的个性比较有点像我有奇人的这个血统，奇人的血统，我有奇人的血统，所以基本上我是一个。我有点喜欢打天下，不喜欢治天下的人，我是属于这样的人，所以如果我配合治天下的人，然后配合着我们公司会做得很好。所以每一个人是不是要知道自己的优点跟自己的缺点，不管你有多成功，不管你有多失败，对，但是你在失败的时候懂得肯定自己，对，但是你大概知道你的优点跟缺点的时候，你大概也快人生也快走完了。我觉得你现在还很健康啊。我还不懂啊。你还不懂啊？我还在小啊，我在学。你还在小、啊、OK。 但是我觉得你刚才就提到，就是说你自己知道你是打天下的，要找一个治天下的。对对对，现在慢慢会懂，现在知道你老了，抓不到时代脉动，要年轻的。我们看时代的脉动不急躁，我们会有点距离，可是有距离是美感呢。对，就是你会让年轻人，因为他有那个能力去抓那样东西，可是你跳远一点看，你会跟他讲说，你现在带制作人方法跟以前不一样，我很凶啊，我现在带制作人是一个一个教，现在我会有点距离带他们，然后必要时再给他们一通简讯、哎、等等等等。讲你的凶，这个太有名了。妈，把于飞不要骂我，你没有胆。不是，我是急脾气，我不是坏脾气，我是急。我知道好人一个，要不然人家不会跟着你啊。可是你是很有名的严师出高徒。以前是个性真的很急。那你要不要训练人给我们看？啊，训练我好了，你不好意思骂，你跟他说。那怎么管？那怎么管？训练我，纠正我的错误。没，为什么？你没有缺点。哎呀，嘴巴实在太甜了，当年就靠这个话，你记得吗？你们碰到一个已经无法改进的人，就要讲这个话了，好吧？人在任何状况里头，都还是要弯腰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必须要，你要低头就要低头。你现在还觉得你有必要吗？还是你觉得我已经是好综艺教父？我低头，我觉得不低头，还是低头。像康永啊、小 S 哥、这汉典，我常低头啊。讲一个他们害你低头的故事给大家听吧，他们一定听得乐。没有没有，这个就其实我觉得这个是伟忠讲一个很重要的。我低不低头？我也低头啊。对啊，我对什么人低头？我最容易对我的属下低头。对，没办法。理由是什么？因为他是人才，你不要觉得他是你的属下。对，他是人才，他明明在胡闹，你还是得耐着性子慢慢跟他讲话，慢慢跟他讲话，因为你要留一个人才。所以即使你当到一个长官的位置，可是你明明的权力很大，而且权力越大的人某个程度越不要使性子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会伤到人。我说碰到人才让三分嘛，让三分，他就是有一些才华你比不上，他就是有一些想法你就要让他三分。你觉得谁你比不上啊？
我都比不上啊。跟你们两个比我就比不上，我跟那年轻人比也比不上。哪有，太谦虚，太客气了。但是我还蛮会看人的。嗯，可能人同此心不同此理吧，人就是这样子吧，就人就是有时候悲欢喜乐吧，就是你要共喜吧，就是你看到一些年轻人，像他们这些年轻，我大概都没有挖过脚。嗯，文倩大家知道，我在台湾影剧圈我不挖脚的，我全部都从基础培养起来。你就看那个人就知道他有没有钱。培养到了一个位置，他走了我就认了。但是都挖我的脚，我几乎不挖脚，我也不太跳槽的。